有没有看到这个？现在是不是看不清楚？一会儿回家之后把它放到另外一个容器里面会比较清楚。就是这个，然后一会儿到家之后再给我女儿看是什么东西。超激动，然后一直捧在手里。Are you happy? I'm happy. Okay. Yes, mommy. Look, I got it. 小黑回来找你了，你知道吗 ？Yeah.